中就有暧昧的意思，我就以为他也喜欢我，然后就跟他表白了。我家是大连的，我自己在哈尔滨上学，我本来就是没有依没有靠的，但是就是生病的时候，就特别需要别人关心，就那时候别人给你一点东西，你都会觉得是很大很大的。然后他发了一条短信之后，我就觉得啊，他可能也喜欢我，然后就跟他表白了。表白了之后，一开始他没说什么，然后第二天他说：“你给我1假期的时间考虑考虑吧。”2月14号也就是情人节嘛，也是在寒假当中，我们各自在家。2月13号的凌晨12点刚过的时候，不就是2月14号了吗？给我打电话，然后对不起，我不能陪你过这个情人节，因为我们现在还不是情人。我会让你成我女朋友，我会保护你的。然后八字解读人生，风水改变命运。大家好，居士从业风水26年，很多人通过我的调节都获得了巨大成功。针对八字测算、风水布局、命理分析、事业财运、感情婚姻有独到专研见解。如果你的财运不佳，情感不顺，诸事烦心，原主可添加本居士微信266-82135，帮你调节化解。记住微信266-82135。对他不公平，所以我就要跟他说清楚，我现在不是你女朋友，我就没法像女朋友一样送你礼物或怎么样，就是。我就听着到这儿，你明明都感动了。就是2月14号那晚上，你要是不对这男孩动心，你跟他打5个钟头电话有毛病啊！我是喜欢他，那你那天晚上你5个钟头了，就费了半天劲了，对吧？所以我舍不得离开他，就算我跟他说那你就答应他在一起，但有很多原因让我不能答应。问题就在这儿啊，他也不说答应，不说不答应。什么原因让你不答应了？首先他比我小啊，怕他不够成熟，那就像在车上那件事儿，我觉得如果足够成熟就不会那么做。然后呢，这种状况一直持续到5月末。哎呦，因为经常有见面的机会，每次见我的眼神，看我的眼神，或者说话语气都跟其他同学不一样。自己让我自己不。然后我就一直追他吧，我很难过，一直追到5月末，然后实在是我没有动力不足了，然后我跟你说，动力不足了。然后我说既然你不愿意的话，那就算了，我不追了。结果过3天哭着回来找我们在一起吧，也就是6月1号的那天。你明明知道他在追你，那你为什么最后他要选择放弃的时候，于是你崩溃了呢？因为我觉得不跟他在一起的时候，我实在受不了了。我每天都非常的崩溃，我偷偷的躲在自己屋里哭，躲在床上哭。哭啥呢？我舍不得他。你看看，那你早干嘛了？那是不是我一直追你，一直不答应啊？我就是觉得有好多原因让我不能跟他在一起。到底有哪些原因嘛？就是我觉得他喜欢我，就是他喜欢看我写的东西。他肯定也是那种人啊，就是小忧郁那种。我希望找一个很阳光的人，但是我阳光。你看他这模样是小忧郁吗？你们根本就在这方面找不出答案。他身上是2种复杂的情绪裹挟在一块儿。首先，第一点就是所谓的撒娇，女人总是希望以一种撒娇的方式来显示自己的柔弱，来成全男人的伟岸。我们经常听说的孔子的那句话，唯小人与女子难养矣。其实后面还有一句，近则不逊，远则怨。就是说你要是靠他近了一点吧，他就桀骜不驯；你要稍微冷落了点他吧，他就埋怨个没完没了。但是我想跟你说的是，第一，撒娇对自己爱的人或者对自己的父亲是可以的，对外人不要这样。对陌生人不这样，但今天对荣老师对我们都是这样的，他凭什么对我撒娇干什么？我又不认识他，他又不是我妹妹，对不对？以至于引起别人